穿这样子。这是阿嬷，对不对啊？不是啦，不是老师，不是娘。我妈。真的笑，真的笑啊！对啊，真的开心着。老婆大人，能娶到你是我最大的福气，那祝我们未来新婚生活幸福美满，一起看到人生的夕阳，共同白头偕老。谢谢老婆，谢谢老婆。婷婷祝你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永远幸福，还要记得常常出来跟我们吃饭哦。祝建明婷婷新婚愉快，喜当会时。婷婷、建明，新婚快乐！耶！好，那就交给你亲爱的老婆大人，终于来到今天了。我们爱情长跑了近六年，回想这段的日子里，我们有很多甜蜜的回忆，一起陪伴彼此的人生。后来，请你放心把你的人生托付给我，那我永远是你的避风港，我永远是你的大树。请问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家人为父，到成家也要孝顺，夫妻要相处和谐。有空就回来看看家里人，大家多多联系。我就祝福你们了，祝福你这个就幸福。Something about the way candles light your face again. 爸爸妈妈今天对我来说不是拜别，是想要好好的谢谢你们，哥哥这么多年还把我生出来，还有哥哥他们从小也在旁边都很照顾我，谢谢你们。我要嫁人了，代表你们年纪也大了，所以一定要保持身体健康最重要。常常在想，一定是我上辈子做了很多好事，这辈子我才可以出生在这么好的家庭，有你们，然后哥哥嫂嫂们的照顾。建明对我很好，然后你们要放心，他也说随时都可以回去看你们。过去三十几年，如果他女儿没有做好的地方，请你们多多包容，然后未来我们会一起孝顺你们的。谢谢爸爸，谢谢妈妈，那么多年来把婷婷养育长大，把她教导成这么棒、这么漂亮、这么善解人意的女儿，今天我真的很荣幸娶
他作为老婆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永远都不会放弃，永远不分离。我们一定会很常回去，每周都回去探望你们。好，谢谢。